曾经有一份真诚的爱情摆在我的面前，我没有珍惜，等到失去的时候我才后悔莫及。人世间最痛苦的事情莫过于此。如果上天能够再给我一次机会的话，我会对那个女孩子说三个字：我爱你。如果非要在这份爱情上加一个期限的话，我希望是10000年。我是你们最爱的胖熊熊呀。